猫和老鼠合伙。有一只猫认识了一只老鼠，便对它大谈特谈自己是多么喜欢老鼠，愿意和它交朋友，弄得老鼠终于同意和猫住在一起，共同生活。我们得准备过冬的东西了，不然我们到冬天会挨饿的。猫说，至于你吗，我的小老鼠，哪里也不要去，我真怕你会被什么老鼠夹子夹住。老鼠接受了猫的好建议，于是他们买来了一罐猪油，然而两个人都不知道该把猪油放在什么地方。他们左思考右思考，最后猫说，我觉得这猪油放在教堂里是再合适不过的了，因为谁也不敢偷教堂里的东西。我们把猪油藏在祭坛下，不到万不得已的时候绝不动它。猪油罐就这样被放到了安全的地方。可是没过多久，猫开始想吃猪油了，便对老鼠说，小老鼠，我想跟你说点事。我的表弟刚刚生了一个小宝宝，还请我当小宝贝的教母。那小宝贝全身雪白，带着一些褐 SE 的斑点。我要抱着他去接受洗礼，所以今天要出去一下，你一个人在家看家，好吗？好的，好的，老鼠说，你尽管去吧。要是有什么好吃的东西，千万要记着我。我很想尝一点洗礼时用的红葡萄酒，这一切当然都不是真的，因为猫并没有表弟，也没有被请去当教母。他直接去了教堂，偷偷爬到猪油罐那里，开始舔呀舔，把顶上一层猪油舔得精光。然后他在城里的屋顶上散了散步，想碰碰别的运气，接着便躺下来晒太阳。每当想起那罐猪油，他都情不自禁地舔舔自己的嘴唇。他一直等到天黑才回家。啊，你终于回来了，老鼠说，这一天肯定过得很开心吧？一切顺利，猫答道。你们给那孩子起了什么名字？没了顶层，猫冷淡地说。没了顶层，老鼠叫了起来，这个古怪的名字可不多见。你们家常取这样的名字吗？那有什么？猫说，不比你的那些教子叫什么偷面包屑的更糟吧。没过多久，猫又想吃猪油了。他对老鼠说，你得帮我一个忙，再一个人看一次家。又有人请我当教母了，而且这个孩子的脖子上有一道白圈，我实在无法推辞。好心的老鼠同意了。猫从城墙后面溜进教堂，一口气吃掉了半罐猪油，什么东西也没有比吃到自己的嘴里更好。他说，心里对这一天的收获感到很满意。等他到家时，老鼠问道，这个孩子起的什么名字呀？吃了一半，猫回答，吃了一半。你在说什么呀？我长这么大了，还从来没有听说过这样的名字。我敢打赌，就是年历上也不会有这样的名字。不久，猫的嘴巴又开始流口水了，想再去舔一舔猪油，好事成三吗？他说，又有人请我去当教母了。这个孩子除了爪子是白 SE 的，浑身黑黝黝的，连一根白毛都没有。这是好几年才会碰上的事情，你当然会同意我去的，是吗？没了顶层。吃了一半。老鼠回答，这些名字真怪。我实在弄不明白，你白天又不出门。猫说，整天穿着深灰 SE 的皮袄，拖着长长的尾巴，坐在家里胡思乱想，当然弄不明白啦。趁着猫不在家，老鼠把屋子打扫了一下，把东西放得整整齐齐。可是那只馋猫把剩下的猪油吃得干干净净，人只有把东西吃得干干净净才能放心，他自言自语地说。他吃得饱饱的，直到天黑了才挺着圆圆的肚子回家。老鼠看到他回来，立刻问他这第三个孩子起的什么名字。你也不会喜欢这个名字，猫说，他叫吃得精光。吃得精光，老鼠叫了起来，这个名字太令人费解了。我从来没有在书上见过。吃得精光，这是什么意思呢？他摇摇头，蜷缩起身子，躺下睡着了。从此，猫再也没有被邀请去当教母。可是冬天来到了，外面再也找不到任何吃的东西。老鼠想到了他们准备的过冬的东西，便说，走吧，猫。
我们去取储存的猪油吧。我们可以美美吃上一顿。是的，猫回答，那准会把你美的就像把你那尖尖的膝头伸到窗外去喝西北风一样。他们动身去教堂，可他们到达那里后，看到猪油罐倒是还在那里，里面却是空的。天哪！老鼠说，我现在终于明白是怎么回事了。你可真是个好朋友。你在去当什么教母的时候，把这猪油全吃光了。先是吃了顶上一层，然后吃了一半，最后你给我住嘴！猫嚷道，你要是再啰嗦，我连你也吃了。吃得精光，可怜的老鼠脱口而出。他刚把话说完，猫就扑到了他的身上，抓住他，把他吞进了肚子。这世界就是这样。谢谢收看。